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 Candy。今天我要来讲如何更换你的刹车片，或者叫刹车皮。在今天视频中呢，我会讲解更换刹车皮需要的工具，怎样知道你的刹车皮需要更换了，更换的时候需要注意的地方，可能会遇到的问题，以及卡钳如何润滑。那你的刹车系统呢，也是你车上非常重要的部分之一，影响到你的安全，所以自己能学会如何检查更换，也是非常重要的技能之一。那好了，话不多说，下面就让我们开始吧。今天会用到的工具有一套套筒和扳手的组合。那我的车呢，今天用的是19毫米的套筒。另外，如果你没有经验的话，还需要一个扭矩扳手，这样可以知道你的螺丝上的多紧。之后我们需要一点 silicone paste 硅胶纸，或者可以用来润滑刹车的黄油。最后还需要一个压刹车活塞的工具，这个工具很便宜啊，大概5到澳币就可以买了。不过如果你没有的话也没关系，我待会会讲如何用螺栓、螺母和一个垫片来做这样的工具，也是可以的。最后当然还有你要换的新的刹车片。另外 Jack 也就是千斤顶，还有 Jack Stand 也就是这些铁架子，当然也是需要准备的。我这边一共有2对铁架子，不过你至少要有1对，你可以前后分开做也没有关系。首先把车轮螺丝稍微松一下，用千斤顶把车架起来，再把车落在铁架子上确保安全。之后把车轮螺丝卸掉，把车轮拿下来。车尾的操作方法也是一样的，把车架起来落在铁架子上，卸除车轮。车的前半部分有这几个受力点，一个是侧面钣金连接的地方，就是我现在放铁架子的地方，另外还有下面2条这个粗的，就是车架的部分，最后还有把左右车架连起来支撑你发动机的这个副车架的部分，这些都是可以受力的。车尾的话同样是你的副车架，或者你车身侧面钣金连接的地方也是可以受力的。那把车架起来以后呢，现在呢我们就可以看到我们的刹车系统了。那你的刹车皮呢，在你的卡钳里面，也就是这个部分里面有字的，这个就是我的刹车皮，里外各有1块。那我们今天就要把它更换掉。为了让大家看得清楚一点，我把轮子转过去一点。首先我们要把我们的卡钳给松开，那卡钳的背后呢，上下各有2个螺丝，我们要把这2个螺丝给卸了，整个卡钳就可以拿出来了。我这个车呢用的是19毫米的螺栓，不一样车可能不一样，一般常见的是19和17毫米的，我们把它松掉。螺丝松开以后呢，卡钳就自然掉下来了。那你可以把你的卡钳找个盒子放在上面，不要让卡钳挂在你的刹车管上，这样你容易损坏你的刹车管。或者呢，你可以找个橡皮筋，把你的卡钳直接吊在上面弹簧上，只要让它刹车管不受力挂着就行了。接着呢，我们就可以拆我们的刹车片了。那有些车卡钳的滑轨呢，上面的螺丝可以轻易拧开，这样你换刹车片的时候呢，是可以不用把整个卡钳的支架给拆下来的，从滑轨这边把卡钳打开就可以更换刹车片。但是呢，我建议都彻底拆一下，一会儿给滑轨润滑的时候会更加方便一些。待会儿我做到了还会具体讲。那刹车片呢，里外各有1个，我们把它从里面推出来就可以拿出来了。那另一块也是一样的。那很简单啊，这样刹车片就拆出来了。我们来看一下我这个刹车片，其实我这刹车片还是比较新的，像这个量呢，其实还可以用很久。那如何知道你的刹车片需要更换的呢？你就看你刹车片这个材料的厚度，后面这个是铁片，是为了固定用的，里面就是你磨损的材料。像我这边大概还有将近1厘米的厚度，还是非常厚的。如果你这个材料只剩下不到5毫米了，那你就可以准备更换了。这个不用拆下来检查，你在车上你这卡钳装在上面的时候，你从外面也是可以看到的。那你在检查刹车片状况的时候，外侧的可以从这边看到，但内侧的你有时候有这个防尘罩遮住，你看不见。现在大多数车都有这个防尘罩，那你其实可以从后面卡钳这边开口的地方看到你的活塞，这里就可以看到你内侧的刹车片，包括这边外侧的也看得见2块，你可以很轻松的看到它的状况。有些车轮子大点的话，你根本不拆轮子就能检查到。另外呢，就是你看你的表面磨得平不平整，像我这个磨的就非常平整，基本上是一个平面的，手摸上去是光滑的。如果你看到上面有一条条棱，很明显的凹凸不平，那很可能就是因为你的刹车皮里面卡了石头什么的，然后把它给磨坏了。如果磨成那样的话，说明你的刹车盘应该也就磨坏了，你都得一起更换。关于刹车盘怎么更换，我上期视频也有讲过了。那我们拿一个旧的刹车片，拿一个新的刹车片进行对比吧。可以看到新的这个还是要比旧的稍微厚一点啊，虽然我这个还剩很多，但是新的可以看到有这么厚，估计有个1.5厘米左右的厚度。那像它这个品牌的刹车片呢，它这边开了个槽，这个主要功能是让磨下来的粉有地方去。另外一个功能呢，就是和轮胎一样，如果你磨过这条线了，你这个刹车片就需要更换了，就是这么一回事。另外有些品牌刹车片上面会有个金属片，那在刹车片新的时候呢，金属片是磨不到的，但当它快用完的时候呢，它就会磨到这个金属片，发出叮叮的响声。你开车的时候就会听到这个金属片的响声，那你也就知道你的刹车片要更换了。这是我另一侧的卡钳。另外，这还有一种检测刹车片的方法呢，就是里面有这个传感器。如果你的刹车片磨到这个传感器了，那它会传给电脑，在仪表盘上告诉你的刹车片该换了。但另外还有一点呢，就是如果你2个旧的刹车片，你磨了感觉内侧跟外侧两侧差距非常大，比如说内侧快磨完了，外侧还像新的一样，那这个时候呢，就说明你卡钳出现问题了，你要重新润滑一下了。
但不管你有没有这个问题，我建议装新刹车片之前，既然拆到这边了，你都把卡钳重新润滑一下，因为这个也挺方便的。我建议大家都顺便做一做。那我们先看一下卡钳的这个造型啊，卡钳里面这个有个活塞顶着你的刹车片。这个活塞顶出来以后，把里面的刹车片给顶出来，和外面这侧刹车片给夹在一起。那如果你没有润滑的话呢，它只能磨里面的刹车片，因为里面才有活塞，外面这个是固定不动的。但是呢，在设计的时候，它这边设计一个滑轨，你的卡钳是固定在这个结构上的。那整个固定刹车片的这个结构呢，是可以跟这个滑动的，这样呢才能确保两边夹的力是平均的。那从这个角度呢，就可以看到里面这个滑轨，我把这个给推出来。看到这个就是滑轨，那如果你这个润滑没有了呢，你这整个东西就不能自由滑动了，就可能造成你的刹车片偏磨。那我先把这个拆出来，这个上面呢应该是要有润滑的，像我这个其实已经干了啊，说明它这个润滑就没有了。那我们现在要把这个滑轨上都清理干净，这里呢我们可以用 Brake Cleaner 喷在干净的布上，然后对这两个滑轨搓揉一下。擦好了以后，确保这上面没有铁锈、灰尘什么的就可以了。然后呢，这个卡钳里面也是喷一点 Brake Cleaner， 把里面万一有灰尘给它冲出来。那 Brake Cleaner 干起来是非常快的，像酒精一样，稍微吹一吹，1-2分钟就彻底干了。其实我们现在可以顺便检查一下，像你这个活塞周围的这个橡胶有没有破损开裂的痕迹，因为如果有一点点破损，那你这个防尘胶套就要及时更换，要不然灰尘进去了以后会把里面的密封圈给损坏掉，然后你的刹车就漏油了。另外，趁拆开来的时候，我再说一件事情，我把旧的刹车片先放过来，你旧的刹车片是刚才是这个样子的，那你新的刹车片会比这个厚，对吧？比这个厚这么多，那你两边冻上了以后，中间这个缝隙就会变小，那你可能卡钳就装不回刹车盘上了。所以我们装之前还要做这件事情呢，就把这个活塞往回推一点。那这个具体应该怎么做呢？首先有专门推活塞的这种工具，这种可能5到澳币，反正基本是不要钱的。我们拿一个旧的你不要的刹车片给放在这边，挡住你的活塞，以免活塞损坏。然后呢，就把这个推活塞的东西放在这儿。这个时候你去拧紧这个推活塞的机器的时候呢，这螺丝就会顶进去，然后把你这个活塞给顶回去，像这个样子。那这样就顶回去了。我们把这个松开，取下来看一下，可以看到现在活塞就完全进去了。那如果你没有这样子工具的也没关系，因为这个东西做起来还是很简单的。那我们可以找一根螺栓，找一个垫片，再找一个螺母，给它拧进去。是不是这样子就跟这个是一样的东西了？还是很简单的啊。然后我们一样可以把不要的刹车片给垫在这边，防止你活塞损坏。然后把帮台拧好的这个给挂在这边，然后你去把这个螺丝给拧紧，越拧越紧的同时呢，它也可以把这个活塞给顶回去，达到的效果和这个是完全一样的。那唯一的区别呢，可能是头上它这个可以转，像你自制这种螺栓直接在上面转的，可能会把你旧的刹车片给顶坏，但是这个我们也要丢掉的，所以也无所谓。在你压回卡钳活塞的过程中呢，你可以到你的刹车油油壶这边观察一下，因为它的液面是会越来越高的。我们可以稍微拧开一点这个盖啊，让里面的气体可以出来。压的过程中呢，由于卡钳活塞里的油慢慢被压回管子里，然后就回到这个储油的壶里。那你注意不要让它扑出来，扑出来你还要擦，太多了你就抽出来一点，拿个针管什么的都可以。刚开始1-2个轮可能不明显，当你4个轮都做下来了以后，可能这边液面会上来很多，所以一定要注意了。借着润滑这个滑轨的地方，我们可以用这种 silicone paste 硅基的纸，或者用刹车可以用这种润滑纸，或者叫黄油，给抹在这个滑槽里面就行了。一般呢，我会在这个滑轨上先来一点，下面这个也是，然后把手上剩下的给抹在这里面这个洞底，注意不要把灰尘给弄进去啊。然后呢，我就会把这个滑轨整个插入，先不要插到底，我这里会打开后面这个盖。然后我喜欢在这里面也来一点，尽量多来一点，塞满。好，之后再把这个盖给盖回去，顶住这边，同时把滑轨给塞到底。你会感觉一点阻力，因为里面已经塞满润滑了，空气就有点排不出来了。那这个样子呢，你这里面就确保润滑已经完全足够了。当然了，现在有些喷涂的润滑，这种非常稀的，像水一样的那种，只要能耐高温的刹车也是可以用的。但是我个人更喜欢传统一点，我感觉黄油的润滑效果更好，而且能起到密封的效果。那你只要正确润滑了以后呢，以后这个卡钳的滑槽应该是很自由的可以滑动的，你应该就不会再有偏磨的问题了。顺便提一句，如果你看到里面的滑轨有磨损或者变形，你都要把这些配件及时更换了，这样你的卡钳才能正常工作。因为这种配件都很便宜，都几块钱的东西，既然检查到它坏了，我们就及时去买了更换掉，减少安全隐患。那好了，外面多出来的黄油什么的呢，我们把它擦干净，以免以后沾灰就弄得很恶心。
那现在呢，这个就润滑好了。那另外有哪些地方你可以选择润滑，也可以选择不润滑？一个就是你装刹车片的地方，就是刹车片和这些铁接触的地方，你也可以在这边润滑一下，这样你待会儿装好装一点，而且你之后再要换拆的时候不会卡得太紧，拆不出来。另外，你这个刹车片的背后和你活塞接触的地方，还有就是和你这片铁接触的地方，这个刹车片的背后也可以涂一点 silicone paste 或者铜粉，这样可以防止你在激烈驾驶后刹车过热了以后，刹车片后面这个铁不和你的卡钳粘在一起，这样你以后拆的时候也不会遇到问题。不过一般现在新的刹车片呢，背后都有这个涂层，是不会让这个铁跟这个粘在一起的，所以你不涂呢也没有什么太大的关系。那好了，现在就要装新的刹车片了。那和拆的时候一样，你怎么拆下来的就把这个怎么装回去。记得这两侧你要磨的这面放在里面，后面这个铁片对着外面。我先装活塞这侧的这块，那像这个样子按到底了，就说明装好了。接着外面这侧也是一样，那像这样也就装到位了。里外我们都换了新的了。那可以看到，因为刚才活塞压过了以后，现在中间这个缝是非常大的，那这样就没问题了，肯定可以直接装到我们的刹车盘上去了。卡钳装回去的时候也和拆的时候一样，我们先把它套回刹车碟上，把两个螺丝孔的位置对上，用套筒和扳手把螺丝给上紧。但是装的时候呢，最后还要用扭矩扳手把这两个螺丝严格上到它需要的紧度。那像这个样子呢，你的刹车片就换完了。那很显然，我另一侧的轮子也跟这边是完全对称的，所以换法也是完全一样的，我就不展开说了。但这边值得强调一句，你每次换刹车片的时候，一定要两侧都换。比如说前轮，你就得两个前轮一起换；如果你是后轮，那你后轮两个轮也要一起换，这样保证你刹车是对称的。这也是一个影响安全很重要的因素。包括刹车盘的道理也是一样的。上期视频我可能忘记讲了。但是会卖刹车皮或者卖刹车盘的，基本都是两个轮一套一起卖的，不太有单卖的，所以你只要配件买来了，两侧一起换就行了。那后刹车片的更换流程和前面是完全一模一样的，可能造型不同，但是方法是完全一样的。而且这边后卡钳呢，我已经拆开来清洗过，重新喷过漆了。那滑槽里面的润滑当时都全部弄好了，所以我这边只要拆装刹车片就可以了。另外顺便提一句，我这边换的都是普通的刹车片，我这款车用的4个轮，一共8片，总共花了我30刀澳币。另外更好的还有性能刹车片，或者叫高温刹车片，我 Komodo 赛车上就是用的高温刹车片。那种刹车片比起普通的刹车片呢，在激烈驾驶后高温情况下，刹车性能会更好。但是呢，日常驾驶会有吱吱的噪音，而且在低温的时候呢，可能刹车性能还不如普通的刹车片，所以大家在选购的时候也要权衡一下。那全部操作完以后呢，在你开车之前，记得用力踩几脚刹车。踩到刹车感觉硬为止，这样能确保里面刹车片跟刹车盘已经没有间隙了，再踩呢你刹车就是正常的。另外还要看一下你刹车油油壶这边的液面，一般呢肯定会比你换刹车片之前高，我们注意在最低刻度跟最高刻度之间就可以了。像我这个离最高刻度还差一点点，但这一点的问题不大，我们等刹车片磨下去一点以后，这液面还会降低，到时候我再买瓶新的刹车油给加进去，补到液面最高点就可以了。最后把轮子重新装上，把车落回地面，然后用扭矩扳手把每个轮子的螺丝上到位，这样我们就全部完成了。那如果你觉得今天换刹车片的视频有帮助的话，可以在下面帮我点赞支持一下。如果你还想看更多类似的视频，也记得点击下方订阅我的 YouTube 频道，这样就不会错过我的更新了。那好了，本期就到这边，谢谢关注，我们下期再见。